feel it anymore. Pop the pillow, what's like, you know I've been down on the floor. I cried every day, you know this ain't real anymore. It's a dream on the door, it's a dream on the2万块是能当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好。可是我以为是色嘛。你的帽子很烦。我没愿意，可是他的意思是我的屋檐。OK。有啊，那个坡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。2万块是能当。太累了，从头累。早上也很晚啊。哦，对啊。是啊，重点是我先不要 pose， 我下不去啊！什么意思啊？你好。可是我以为是色嘛。你的帽子很烦。我没愿意，可是他的意思是我的屋檐。OK。有啊，那个坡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。比妹烂烂。
好像很棒哎，东海岸的无酒精酸甜层次中等精力汤冰沙，我就要这个好了，这个好像不错哎，无酒精。雨来菇，什么有香菇哎？什么意思啊？我不想要吃香菇。你是在自言自语吗？对啊。软性饮品，烈酒，好悲伤。除了烈酒之外，香蕉船感觉不错哎。这有酒，不要。酒吗？还有饮料。哎，后面有饮料啦，这里呀、冰沙雪酪啊，汽水、气泡饮，最后面那边啊。他画的都好可爱哦。好浮夸啊！生日快乐，宝贝！楼这样子，好可爱哦！小丑鱼，大叔不要那么厌世。耶！我的是，哎，好漂亮哦！这样很漂亮哎。啊，好漂亮，我要拍。好可爱哦！小爱的香蕉船。哇，玫瑰无酒精。你的好亮哦！还有3点。来，快点。有脸被卡到了，外伤了。3、2，超适合你的，能不能超适合男生的人？今天衣服颜色很对啊，对啊，很棒哎。对啊，我没有陪他，好可爱哦！而且是影子。这个结束了，你不要跟我挤啊！什么？你们两个吃什么？家常炖饭跟培根蛤蜊。这个感觉很好吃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波波厨房。你点完了吗？你点了。就在阿嘎的家隔壁的。哦，还有一餐是录影吗？我们这会挡到我的手臂的线条，感觉像手臂很粗一样。我们这上面有炸毛，天线。我的那个彩带掉了，我故意让它飘着。现在到底在干嘛？为什么你们不会？因为我们戴帽子啊，小阿也没有。我头发比较长啊。我的花孔太强了。那秋果还是辣椒？好吃吗？生日快乐！来，你过去啊！我在拍啊。快点，我们去喂鹿，快点！哇！好的，我应该想走。Polly 想走，但是我们的食物要喂完呐、哎，你拍我的照片，你的手挡在我的照片前面干嘛？哇！看不到啊！你在那边唧唧歪歪。你要再拍一次，小爱。哦，你们力气很大哎。Polly 你在干嘛？Polly 很紧张。